是不是只有渡人背的业才不会长时间在自己的身上？如果给尚未学佛的家人念经放生，给家人背的业是不是自己家的共业？这个共业里面有多少比例完全是自己的业障？是不是只有不断加强自身的能量和功德，才能保护好自己，又尽可能帮助到家人呢？请师父开示。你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。我告诉你，他这个问题完全经过一种深思熟虑，也是学过佛法的人问出来的问题。记住了，你是去帮助那些众生，这些是无缘，这些事就是你的叫无缘大慈。因为你去帮助别人，去帮别人担业的时候，你已经是行菩萨道了，所以你会有护法神的保护。而且这些业就算你当时帮人家背了，会受伤会难过，但是很快就会消掉，而且你自己还会有功德。第二点，为什么家里人你帮他背的业就是背在身上去不掉，而且越背越重？记住，凡是投胎在一个家庭一个团体当中的，认识的朋友亲戚当中的，就是你上辈子没有还完的债。而这些上辈子没还完的债，你去渡他，你去帮他，去替他还债，这个时候就牵涉到你上辈子跟他的因缘果报，所以他会死缠着你，不让你好好的学佛修心。有的还会帮着自己的父母亲担更大的业。我就告诉你一个最近的事情，我出来之前一个礼拜，一个听众打进电话，他的妈妈帮他的女儿拼命的念经，女儿生癌症，结果女儿癌症念好了，妈妈一查出来晚期肝癌。因为这牵涉到你的前世的因啊，因为我们现在去帮助别人，那别人跟我们是，我们是无缘大慈啊。举个简单例子，你去帮助一个人啊，我是付出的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我去帮助你，人家不会来盯着你的，对不对啊？对。但是是你的家人，他就抓住你了啊！你为什么不帮我啊？所以兄弟姐妹当中，只要一个兄弟有点钱，全家的人全躺在他身上。但是你是邻居，你帮了他一次，他下次还会拉住你继续叫你帮吗？就是你帮他的时候你费了点力，这就是背一点业。但是人家邻居会感恩你啊，哦呦谢谢你啊，你上次帮了我忙啊。如果是你的女儿，爸爸我谢谢你啊，你小时候啊对我好，你怎么着？不会啊，谁叫你是我爸爸的，你应该的。我们共修组有位同修，刚修不久时一天能念四张小房子，他还经常帮家人念小房子，可后来不知因为什么原因念经开始结结巴巴。参加完今年马来法会后念经顺畅了很多，可是最近念经又开始结巴了，而且他念心经的时候是不念不下去就、那是口吃啊。不是，他本身说话很正常很好，念经就是念经就一段时间总是念不出来、现在一天一张小房子都念不出来了，同修非常的苦恼，业障比较重。有一个方法叫他看着本子念，不要就是背。他看着本子也念不出来。牵眼这么念的？是这么念的？对对，他念一张小房子估计要好几个小时这样子。心念，台长教他个方法，心里念。心念就是说不要嘴巴里讲出来，就是看着这个本子心里念，心手牵眼我的心里念，明白吧、就好了、没问题的，好吧，求菩萨加持吧。 对好的。那同修是否为家人背业了？完全可能。嗯，这个事情我
不敢讲很多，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他家里一定上家里的亲戚朋友当中啊，他一定有很大的业，而且是造的口业。嗯。那同修应该怎样许愿呢，师父？就是许啊，就是说我今天帮家里某某某，比方说念多少张小房子，请菩萨慈悲啊，你就把自己准备给他念多少张小房子报出来，那么其实这个话就是说我只给他念这点小房子，剩下的业由他自己背，是这个概念。你这个不讲，接下来你说我帮他念小房子全部念完，你背一大业了，你听得懂吗？嗯，